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杜叶华，现在是4月22号周五的盘后。今天市场呢，从上证指数看的话，其实稍微涨了一点，但实际市场的强度非常弱。你看涨跌家数比是1:2就知道了啊，市场应该是非常的差。昨天我们讨论过，就这里来讲见底的条件啊，今天我们跟大家继续来聊见底的条件以及见底的时间点。昨天我们说了，因为这里啊，我说要么已经见底了，要么还缺一个1分钟下跌中枢。今天中午在解盘的时候，我跟大家讲了，我倾向于这里可能还要有一个1分钟中枢。昨天我们也讲了，因为这次下来很急嘛，有可能在这再做个1分钟下跌中枢。你看现在上证指数的15分钟图，看大致的样子已经出来了，大致是这样子。你看上下，这儿今天下午有一度曾经直接想往上上，但是没上去，所以现在这个5分钟下跌中枢这个1分钟下跌中枢的雏形啊，我觉得已经出来了。如果这儿还是震的话，我就觉得这不像是见底，就如果还是周一周二震，这个地方得这么走。当然我心里会承认说，直接往上走出300也可以，但是现在这种走法，我觉得从市场的表现看啊，应该更像是往下走出背驰这种情况。这种情况呢，有可能就是在下一周出现。第二，我跟大家来聊一聊关于时间点的问题。其实这一轮行情我在哪个位置呢？我在这儿。跟大家曾经谈到过一次时间点，大家记不记得？就这一天，我当时判断说，我说明天再往下走下不去，估计这轮低点可能阶段低点要出来了，在这儿。当时原因是那是1月底，一月底是什么？是年报预披露你要完成的时间点，截止的时间点。我说现在其实你去杀的时候，很多是杀业绩嘛，是吧？所以当时随着1分钟级别的底背驰，随着年报的预披露结束啊，这是个阶段低点。现在这个地方来讲，大家这天也听到我反复在强调一季报的事儿。我觉得一季报现在像盲盒一样，这个是心里其实是不知道的。但是现在看，很多公司一季报是不理想的，而一季报的截止时间大家知道应该是4月底，就是1周时间嘛。一季报要在年报之前出，说错了，那个年报要在一季报之前出啊。哎，对，我突然有点混了，或者同一天也行。所以现在来讲的话，时间已经很近了。这时候你就要特别特别小心，如果这个低点也伴随着背驰，也伴随着杀业绩的话，这个杀业绩杀的是一季报，所以年报基本已经知道了，现在就要注意时间点，有可能就是因为是最后一周了，五一节前，就这个点很关键。很多公司伴随着把背驰结构走完，伴随着把季报公布掉，好跟坏又是一说。这时候我觉得阶段性中线的阶段低点，我觉得出来的概率非常高，尤其是我指的那些其实跌幅比较大的超跌品。所以这一周下一周里面特别要注意是节奏问题。你比如说，哎，我觉得这背驰成了，但我的股票明天出季报怎么办？顶过明天再说，除非你对季报特别有把握。因为你比如说背驰成了以后，你如果买进去了，是第二天季报不好的时候可能缺口，缺口可能还是下不去，又拉回来，但是那个缺口就会打乱你的节奏，你是止损好还是不止损好？因为你不能保证必然是能上去的，对吧？虽然从概率上是这样。所以我说你宁可等这个过掉。就是说那万一如果说季报好它上去了怎么办？如果真上去了，你换别的，或者说在买点过程中，你可以结合小级别300去做，都来得及的。所以这时候我觉得业绩处理上这件事情上也特别想好。所以第一，我觉得从指数结构上看，现在我个人倾向于这个位置缺一个1分钟级别的底背驰，我觉得这个要注意。如果盘着，这应该都不是见底的迹象。第二，在时间上要注意最后一周，这里面是很多上市公司要公布季报的时间，这里面有很多可能估计不理想，这个不理想会导致低开，低开之后结合背驰，这个中期低点的把握应该就比较大。所以我觉得走到现在来讲，这个思路应该是这么看。然后走到这儿，我跟大家讲，就盘面上看就很像15年的感觉，从昨天到今天上午，多杀多了已经是。有可能就是你的平仓线到了，你平仓，你一平仓导致股票跌了，我的平仓线也到了。很多私募有这个平仓线在融资，现在融资已经少了啊，就这种情况有点像。所以多杀多以后杀出的低点可能挺惨烈的，但是因为整个很多股票已经跌了50-60个点了，这个低点是值得要的。结合刚才我说的结构，结合我说的季报时间点，我觉得大家在下周，因为是在五一节前那一周，就是重点可能要考虑怎么布局的一个时候。风控这件事儿其实怎么说都不过分，很多人可能觉得最近，哎，你不是觉得市场可能跌不下去嘛，所以有些就不止损。我是觉得前面跟大家聊过了，我觉得做交易啊，就看你的理念，我觉得止损是要有的。你仓位特别轻，你如果不止损，也许说得过去啊。仓位重的人根本不能提这事儿。
第二，止损完以后，现在肯定是患得患失的，说，哎，我万一止损掉，刚进去的股票止损掉，套牢很深的就估计现在停一停了。你说万一被嘎空了怎么办？基本止完损以后一定要接回补，你要知道卖完以后什么时候是买回来的时机，其实你心里就不慌了。就这一点也是大家需要思考的。好了，各位，今天跟大家分享就是这些关于见底的条件以及见底的时间，好吗？接下来在节前的最后一周，我们会仔细观察，看看这市场会如何演绎。各位，下周见。